弟，我的车钥匙呢？在这呢。你，我不要嗯？姐，你欠我的1000块什么时候还给我？姐，你推我老婆干嘛？她欠我1000块不还，脸皮真厚。姐，我不许你这么说我老婆，她欠你的钱我替她还。给我啊。弟媳，我就说她有长时饭钱吗？给你。看什么看？跪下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婆，你看见这些孔了吗？你要是从底下钻出来，这些孔都归你。嗯，你觉得我弟媳是这样的人吗？你这不是在侮辱人吗？这点东西你就想让弟媳跟你低头，绝对不可能。不要是吧？哎呀，鞋子掉了。老婆姐，我们玩个游戏，你们要是能手不碰水瓶的情况下把钱拿出来，这个钱就是你的，一个方法只能用一次。好。弟，到我了。姐，你要是拿不出来，你就得请我们出去吃火锅。小意思。哎，弟媳，这个瓶子里面有再来一瓶哎。啊，还有这种好事？弟媳，交给你了。老公，快出来吃饭。来了。喂，你，你站那么高干嘛？快下来。嗯。别摔了。该怎么去形容你最贴切？拿什么跟你做比较才算特别？啊！怎么把我摸进去不能了？这不在这吗？哎呀妈，你这人是不是眼神不太好啊？是的，我眼瞎，你可以出去了。哎呀，失速了，口红不见了。那是这个吗？应该是这个吧。怪你，不是你自己摔断的吗？为什么怪我啊？因为你没有接住啊！等一下，不就是一支口红嘛？正好赶上天猫双十一来了，现在我就可以预购付定金，到双十一凌晨1点之后付尾款，你绝对能第一时间拿到。点视频左下方红包贴纸，每天抽红包，更有1111元红包等着你哦！这好事居然现在才告诉我。